今天我又有菌子吃喽！看这几朵牛肝菌长得好标致哦。先来地里面把配菜找回去兜。今天温度比较低，指定是要下雨的一天。用来炒嘛一定不能少的配菜，那就是海椒喽，而且还要辣辣的那种，越辣越好吃，所以我要光摘小米辣。再来吃点蒜叶，这个蒜叶是挖大蒜的时候没有挖干净长起来的，小是小根了点，但它特别香。我个人觉得比冬天的蒜叶吃起来还好吃。花椒也要淘一点，这个花椒不是我家的，但都是我家在吃，因为他家没人的。好了，配菜都已经找齐了，现在来把菌子洗来切好。我还以为这个菌干的下面都已经长虫了，就厚厚的砌了它一层，结果呢没有，还挺好的。最近几天我都在找菌子，但硬是找不到，不晓得菌子长在哪些地方去了。快把你们找的发给我看看，顺便再告诉我一下，菌子它喜欢长在哪一种树林里面，我好去找。想捡到菌子的那种心也是达到巅峰了。花椒就不用洗了，洗了会淡味，捡出来放在一边，把海椒泥了洗来切好。今年云南的天气真的是出乎了我的意料，居然有37、8度，而且都已经维持好几天了。今天嘛稍微好一点，只有20多度。过几天高温又来了，不晓得要热到啥时候。所以你们想来云南避暑的，我感觉我们这儿已经不合适了。再切点大蒜，炒益生菌嘛，大蒜也是必放的。你们晓得是为啥不？最后我还切了点腊肉，这个腊肉基本上是纯肥的，因为家里面洗好的瘦的没得了。好了，要准备的东西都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拿进厨房里面去可以炒了。先把腊肉下锅，煸炒出油来炒菌子。像这种很肥的腊肉，我家都是用来炼油炒菜吃。要是单独的炒一碗的话，是基本上没人吃的。炼到饭白先给它舀起来，不然等下越炒越过了。接下来开始炒菌子，先放大蒜炒香，然后再放菌子。这个菌子真的好安逸哦，没有虫，而且还不吸水。我感觉是我买的最值的一次了。我要给它多炒哈，里面多少还是有点水分，要把水分给它炒干，像这种样子，油都变清澈了。好了，可以放海椒了，花椒也可以随着放进去了，调味放点盐就好了。把海椒炒熟了之后，再放腊肉和蒜叶。看这个腊肉，刚才我舀的时候都没有那么干的，放一会儿它更干了。好了，可以吃饭了。今天的菜系是4菜1汤，我做的只有2个，菌子和番茄炒鸡蛋。这个菌子炒得特别脆，而且很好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喽。